当所有的人离开我的时候，你成我的爱心等候，并且陪我度过生命中最长的寒冬，如此的宽容。当所有的人靠近我的时候，你要我安静从容，似乎知道我有一颗永不安静的心，容易顺动。我终于有千百双手在我面前挥舞，我终于拥有了千百个热情的笑容，我终于让人群被我深深地打动，我却忘了告诉你一直在我心中。啊，我